你知道了。动笔吧。等等等，我要写什么呀？姓名、家世、性格、星座、出生年月日。你查户口啊？你要这么想也可以。有什么要求？你直接说清楚不就行了吗？你是要我写个人情况吗？我虽然和你签订了合约，但对彼此不够了解。将来我还要带你回家见我奶奶。如果被奶奶发现我们之间还是陌生人的话，那么一切都会结束。结束的意思是？我和你之间的合作，还有打到你账上所有的定金。如果他把锦溪那里的定金收回来，妈妈的移植手术就……我写，不就是个人情况吗？你想知道的，我都写给你。开始吧。看够了没有？写好了吗？哦。拿过来吧。哦。个人爱好：巧克力、饼干、芝士蛋糕、牛奶、彩虹糖。个人优点：奶茶、螺蛳粉、小龙虾。哎，懒觉。我真的超级会选餐厅的，每次我和闺蜜出去吃饭，我选的餐厅她都觉得爆炸好吃。去了一次想去两次，去了三次。这不算优点吗？你把你的个人优点拿出来，让我也嘲笑嘲笑。这么多，你是什么老板啊？怎么写个个人爱好写这么多？我是一个再正常不过的集团总裁，我的这些个人爱好和作息习惯，你必须一一背下来，记清楚。可是合同里没写让我背这么多啊。我和你签约的目的，为的就是让奶奶开心。只要能让奶奶开心的事情，你都要去做。如果你背不下来这些条款，在奶奶面前露了马脚，那么你和你想要的一切都有消失，明白吗？
没想到拿个花颜的推广还要背课文。我从初中开始就没背过那么多条条框框。哎呀！双数。顾总，所有物品使用摆放必须与双数记，是什么意思啊？难道说，所有的东西都要是偶数？身边所有的一切都要偶数，也包括你。我？我们结婚吧。结婚？我和你签订合约是为了让奶奶达成所愿，她一直希望看到我结婚成家。那也不用结婚这么隆重吧？我不是真的要和你结婚领证，我们只需要办一个小型的结婚仪式，或者去拍一张婚纱照，让她看看就可以了。她说的倒容易，结婚拍照都是人生第一次，凭什么人生最浪漫的第一次都要给那个人？你背不下来这些条款，在奶奶面前露出了马脚，那么你和你想要的一切都要消失。电梯里没人，那你要进来还是？我当然是要进来了。锦溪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奶奶。奶奶，孩子都过来了，你消消气儿。西城啊，你既然和锦溪在一起了，干嘛还背着奶奶把她送去酒店？奶奶，你不好好在家养病，跑去酒店干什么？不，又是司徒那个叛徒。打住！你别骂司徒。是奶奶关心你们两个，想让你们早点定下来。再说，我和锦溪也不是第一次见面了，这也是我们祖孙之间的缘分。不是第一次见。这是我和锦溪的小秘密。嗯，西城啊，
今天你把锦溪带来了，你们的婚事啊，就要立刻提到日程上来。后天，不，明天，西西，你就搬进来住。什么？还要搬进来？当然了，你和西城结了婚，难道不住在一起吗？可是我和顾西城的和……奶奶，就算我们要结婚，这节奏也不一定这么快啊！至少给大家一些时间收拾行李，而且我也需要时间去准备啊。哎呦，那有什么准备的？咱们家什么没有啊？只管搬进来就行。奶奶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我这心绞痛。老夫人，好吧，好吧，明天，就明天。啊，明天晚上。我去接你，顾西城，你，放开，顾西城，你是疯了吗？我怎么可能明天就搬进来？但是我已经答应奶奶了。我没有答应，合同上也没有写我要和你同居。但合同里非常清楚地写着，关于甲方因不可抗力因素提出的意外条件，乙方有无条件配合的义务。还有这种条件？何锦溪，这次要被你害死了。你放心，你搬进来之后，我不会动你一分一毫。你可以只把我当成工作伙伴，我们可以相互配合。等奶奶身体好了之后，你可以拿到你想要的东西，平安离开。所以说，你和顾西城签了合同，你现在是他的未婚妻，你还马上搬到他家里去？大街里小点声，生怕别人听不见啊。哎，可是如果你搬进去了，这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怕是不太妙啊。不行不行，咱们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我必须得给你准备点好东西，等着。电击枪、防狼喷雾、强光手电、防身报警器，有了这些东西，即使顾西城要对你图谋不轨，至少啊还能替你争取点时间。哪儿来的这些东西啊？嗨，作为一个仙女代驾，不得时刻保护好自己吗？哦。不跟你说了，我接单了。这些东西你必须得拿着。嗯，走了，拜拜。太夸张了吧！这些应该都用不上吧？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不管到哪里。还好都有你陪着我。喂，我和妈妈要出国了。出国？你都没和我商量，不行，我不同意。
国外的医疗条件更好。放心，我会照顾好妈妈的。你只要按照合同去做，几个月后，你就会和妈妈团聚的。你不能把妈妈带出国。喂，喂。机场，师傅能不能快一点？小姐，小姐你醒醒，小姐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小姐，你别害怕，我现在送你去医院。你们提出的合作条款，我们会再做详细的调研，而我们公司向你出具的价格条款，不能再有任何的改变。老大，wir betrachten Sie als wichtigen Partner. Wir werden es ernsthaft in Betracht ziehen. 期待与你见面，gut so. 期待见面。啊，这个意思就是，他不在价格上磨了。你觉得，他们磨得起吗？这下妥了，有德国这张大单，今年化验的销量能翻上一番。老大，太厉害了！来，还没到庆功的时候，小酌一下，开心开心嘛。喂，市里医院。傅博雅先生，我们对这位小姐已经仔细检查过了，只是轻微的碰撞，引起过多的反应，没有伤到其他的地方。傅博雅，等她醒了就可以办理出院手续了。放心，不会认出我来吧？谢谢你啊，医生。不用谢。哎，你醒了，贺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啊？贺小姐，哦，我叫傅博雅，医院刚刚说要联系你的家人，所以情急之下，我就从你的包里取了身份证，擅自翻了你的东西，实在抱歉。没事儿，我还要谢谢你呢。你可别客气。哎，贺小姐，哦，你放心，这次事故呢是我的全责，我会负责到底的。所以你，苏妍希，你怎么回事？苏妍希啊，你怎么？贺锦熙，你刚给你打电话吓死我了，结果医院人接的，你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啊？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这位是傅博雅先生。你好。刚医生说我没什么大事，赶快接我回家吧。现在就走，我给你拿东西。我扶你吧，贺小姐。哎，没事没事，你人真好啊。那我送送你吧。哎，老大，那不是你的？闭嘴！哎，小心点。谢谢啊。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来了？
顾总，这么巧，你们认识？傅博雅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贺小姐的车祸是我造成的，所以在这里照顾她，是我应尽的责任。我女朋友的事情就不劳你操心了。 这一车祸善后，司徒。嗯，明天一早准备律师函，保证准时送达。他是你女朋友。走。哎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傅博雅，她是我的女朋友，这是私事。你们别激动嘛，我跟你回去就是了。傅先生，谢谢你啊。哎，西西，你回哪儿去啊？ 西西，当然回顾家了。人家小情侣的事儿你搅什么呀？你谁啊？我谁？我是西西闺蜜。你穿这么绿，你哪根葱啊？葱？我是葱？你神经病！你干嘛？我神经病？我看你好像有那什么大病。哎，人都走了，你还拦我，烦死！有病！你起开。西西。 神经病！你能不能开慢一点？我刚出了车祸，头疼。 你干什么？看你有没有撞上。你才傻了呢！我就是被撞了一下，又没撞出脑震荡。我现在清楚、清醒、清晰的很。这么有精神，很好。那现在回你家拿行李。为什么回我家？为什么拿行李啊？你不会出了车祸就忘了吧？答应奶奶的，今天晚上搬进顾家。 那也太快了吧！总得给我点时间，好好准备一下。你什么都不需要准备，你只需要到我身边来就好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搬进顾家，到我身边来，以后不许再这么晚单独出门，更不许和不清不楚的人相遇。凭什么？凭你，是我的女朋友。 合同制的，好吗？这事先这么过去了，我现在陪你回家拿行李，回顾家。知道了，顾总裁。 大宝贝，大宝贝，都怪我，怪我喝了两杯香槟，要不是舍不得你自己在这里，我自己打车回家了。你看看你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来晚了。小马代驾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是你？没想到啊，你还干代驾的。你。 立刻马上给我取消订单。让我取消？凭什么？我就不。你不取消是吧？嗯。把手机给我。哎。你给我。别抢！你给我把手机给我，听不听见？别抢！把手机给我，你给我呀！你别以为够不着，你给我，给我。完了，手不干净了。臭！
老娘今天不打死你，我一会儿怎么混？打死你臭流氓！打死你！打死你臭流氓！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小心！ 假发片，你的？你他喵的敢动老娘头发！我哎，不，刚才可是我救了你啊！再说了，你头秃和我没什么关系啊。你说谁头秃？你别打我。你才秃，你全家都秃！你头秃，你才秃，全家都秃！哎，你最秃，你大秃顶！你秃秃，我的订单已确认。 刚才不是很嚣张吗？现在还不是得乖乖给爷服务？哼！你故意？我可不是故意的，是你自己不系安全带。这出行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就是故意的，我投诉你。你敢！ 你干嘛？把手机给我！你抢我手机，你疯了吧？你敢给我差评，就死定了！手机给我！净给你差评！手机给我！哎呀妈！现在这年轻人咋这么开放？净给我差评！您的评价已生效，本次服务差评。 踢完我就想走，我都喝酒了，我怎么回去啊？你爱怎么回家怎么回家，姐忍了你一个晚上了，被你一个差评全毁了，姐现在不忍了。哎，你不能走，差评还不是因为你抢我手机吗？再说了，你得对我负责。我对你负责？切，无耻！你起开！你不想负责？行，那咱俩就比试比试，你要是输了。 你就叫我师生爸爸，我要是输了，我叫你师生爸爸。无聊，姐没空陪你玩。不玩，行，赔钱吧。你让我给你赔钱？
你开玩笑？行，你说，比什么？比什么都行，反正你都会输。好，那你就等着叫我爸爸吧，乖儿子。就一间啊？你在家里面睡觉，要睡两间卧室吗？我是没有两间，但你不应该安排两张床吗？两张床？哎，你别靠近我啊！我们说好互不干涉的。你睡沙发，我睡床。凭什么？因为我是甲方。你这个人怎么一点都不绅士啊？难道不应该女士优先吗？不该。为什么？你想睡床可以，你把定金退回来，我们把合同反过来签。你明知道不可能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沙发太小了，我睡不开。先委屈你睡几天，到时候我想办法给你弄张床垫进来。哦。防狼喷雾。这什么东西？哎，怎么会有这个东西啊？行了，你先收拾好行李，我去洗个澡。哦，对了，东西不要随便乱碰，尤其是柜子。知道。贺锦溪，你怎么把灯关了？啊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帮你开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什么都没看到。灯。哦，对，灯。
看够了没有？够了。没有。哎呀！承认了吧，我就是还会忍不住牵挂，别告诉他，可眼神难说谎。时间能回答我的愿望吗？也许失眠是心动的代价，你知道呀，我确实不会说什么情话，种一朵花，等它慢慢发芽。明明要出发，却又放不下，背叛自己是心动的代价。